耶稣基督的复活呢，不够成为一个神迹中的神迹吗？还要再看比耶稣基督的神迹还要再那个的吗？你的生命的改变不是神迹吗？一天一天，上帝改变一个人进到神的一个会所里面，成为一个上帝的子民同工，难道你没有那种感动吗？对不对？当你看到一个弟兄来加入我们的教会的时候，哇，主啊，感谢你，主啊，我应该更成为一个家哥来好好照顾弟弟妹妹，不是应该这样吗？听到很多教会，偷偷的听说基督教会没办呢，一直偷偷想要来教会，可是这样看这样望的时候，都没有人招呼说，哎呀，亲爱的姐妹你来啊，你是头一摆来哦，有几间教会有很多不少，不要说太多，这么说，但是我听到很多没有人招呼，然后有一些很单纯的外邦人呢。听说基督教这边很像天国呢，哇，真的我不去，赶快去了，不行啊！一来到教会的时候，我的耳朵是不是参与进去了？为什么进去了？那也安内啊，不是说在教会里面很怎么样吗？怎么跟我的一般的左右边的生活没有什么太大的两样呢？你自己去了解意思就好了。所以。如果你真的是想要追求这个所谓的像民间宗教的迷信啊、有求必应啊、经历到那个灵验的那样的宗教，那就可能有一点点需要检讨。医病赶鬼不一定在特别的地方。各位，难道你不相信，就在这个小小的传统教会，绝对都可以经历到医病赶鬼的这个一个神迹吗？有没有？阿们？对。不是靠牧师。不是靠某一个人特别有恩赐的，而是靠众弟兄姐妹们的一个诚心的祷告，这边就可以经历到神的神迹启示，有没有？阿们？阿们。所以，我们都很刻意追求，医病赶鬼。圣经没有教导你顺服吗？有没有教导你尊重神的旨意？你的信仰要怎么去解释？所以，对上帝敬拜，要心里加上诚实。然后我们要经历到的是上帝的爱、上帝的同在、上帝的安慰、平安、保守、引导，够不够？三垒手，你开始打个睡喽。不好意思啊，你可以开玩笑啊，开玩笑，真的，这些不足以。你渴慕追求敬拜上帝吗？你来的那些为什么？上帝的爱不够吗？上帝的安慰，上帝同在，上帝使你们平安，上帝事业得到祝福，平安不够吗？不够吗？问题是，我没有很认真的追求渴慕这样一个真实的敬拜。生命的一个这个敬拜啊，它应该不是在我们必须要怎么样呢？一个生命的敬拜要强调跟神之间的关系，经历在他神里面的一个真实，而且让我们能够知道怎样付出生命见证来负担宣教的使命。有看到很多的弟兄很愿意奉献，奉献不是只有比拉，我们打样叫比拉，有印上中华民国的那什么东西，不要忘记，那个也是很重要，更重要是我们的心，我们的时间晚上，上帝要的是全心的晚上，所以。在这个地方，要知道，当你的敬拜是一个生命的敬拜的时候，你会有这样的看见。今天我们在社会上看到很多的问题发生，尤其社会我们讲不完错了，但是不要形容社会太怎么样。有些时候反观我们教会说，哎呀，
很拍谁呢？原来教会不见得好到哪里来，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这都必须要努力，我们必须要成为一个真正务实有负责的一个教会。至少上帝给我们大方向，你必须要谦卑，要有怜悯心，要怎么样呢？跟上帝怎么样？按照上帝的一个心意走在一起。所以呢，今天其实谈到这里，真的想回到那个郭牧师带领大家有这样的一个工作，非常非常的务实，是一个负责的。我们都讲这社会都不太负责任，不太公义，然后我们就要做给他们看啊，有没有？阿妹？教会啊，你要有一个样子，要有一个这个引导这个本领，就是要告诉社会，今天你们做错了事情啊。但是，所以呢，今天有多少的教会知道我今天是敬拜神的人？我们要用我的生命来敬拜，这是应该值得我们再去检讨的地方。我听到牧师等一下去为了同工为人祷告，去关心问他是不是都不是基督徒。然后说这个面包店这什么地方都是我的同工来帮助我的，我真的很感动呢。还有这个能力招请感动外邦人来成为他的同工。同工不一定只是教会里面的同工，我只是来也形容这些应该是同工。你怎么会知道他不是一个上帝要用他的，差派他来帮助郭牧师来帮助你们教会呢？如果那个没有面包，那个会感动一些人来这边刻苦的感动说：哇，教会有那么爱心吗？虽然不是你的钱买的，可是我们至少是一个穿针引线成为我们的资源，不是吗？对啊，所以他是非常好的CEO牧师啊，感谢主OK， 那就是说，今天对我们对神的敬拜，真的要务实。我非常非常强调务实。不是因为没有什么其他的恩赐，在事实上就是如此。所以呢，今天我们对上帝的敬拜，如果你的敬拜是一个生命的，不必画蛇添足，很单纯的尽一切的全力来领悟到神的心意就够了。最重要，你生命的这个敬拜。你必须要重视上帝的公义跟他的爱，他的使命。所以今天基督徒，神创造我们，因为本于他嘛，然后要归于他嘛，你要归荣耀他嘛，你要怎么荣耀他？你必须要有所表现这个就是个宣教的一个功夫这个就是见证的功夫所以当你真的是敬拜是个生命的时候，自自然然的。你会回归，你会了解，你会回应这个圣经所期待你的，这个才能够真正成为一个心灵诚实的敬拜。但愿天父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会屹立不摇，不论我们的环境怎样，我们不论面对什么样的情况，我们要严格要求我们对圣经这个双义的期待。双义是什么？祷告、读经、祷告，够不够？神说够，不是我讲，我没有能力讲。神说够。所以今天教会准备要建堂，各位，你的两把刷子，读经、祷告、读经，够不够？可以撼动所有的人来支持，像牧师一样，所有周边的人虽然还不是基督徒，他可以成为是一个重要的桥头教会建堂的一个同工，有没有阿们？求神帮助，让我们所做的、所摆上的，可以归荣耀谁？归上帝。愿神祝福每一个人。我们低头祷告。阿爸父神，谢谢主耶稣，让我们有机会在这个地方。虽然我们的敬拜的一个场所不够让我们舒服，天父基督，只要我们听了神你的话语，主啊，我们相信神你的话语就能够安抚，就会使我们得到平安。因为来了，我们来敬拜，并不是选择环境来敬拜，而是要来聆听神你自己的话语。主啊，求主你帮助我们。不论我们今天的姊妹弟兄遭遇到各不同的这个困境，
或是有很多的问题，天父基督你都知道。耶稣求主你依着他们愿意来到神的面前敬拜的心，主耶稣你在那边帮助释放这个解决他们的问题。耶稣基督让你今天的话语都能够成为我们的力量。耶稣基督他们现在正要这个面向这个走上这个要为建立自己教堂而努力。主啊，必须要相当一笔的这个资金。耶稣基督恳求你不要让他们失望，不要让他们气馁，不要让他们这个失志，让他们更加的火热。主耶稣在神的面前，他们依靠神的能力的时候，他们可以大有能力的在这边来为主做见证。神也保守他们一切的需要，供应他们一切的需要。主，谢谢主耶稣，你垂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阿门。我们谢谢陈牧师的正道哈。那陈牧师，我们回应他哈，就是说，其实牧师在讲的时候刚好他有看到我们的三垒手哈。然后我们这边觉得就是说，我们自己想一个问题哈，我们以前的话在读书的时候哈，我们都想说哈，我们要不要去图书馆啊？那在我们自己家里哈，就好比教会一样哈。那刚刚我们牧师谈到了，就是说在图书馆好比特会哈。但是我们如果没有带一个全心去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全心在家里只认真的去读书哈。那如果你没有带一个全心，纵使到特会去，到图书馆去哈，只是跟同学聊天哈，似乎也没有什么能够没有比在家里好的效果还要好哈。那所以我们鼓励各位同学哈，就是在读书的时候也是要有一颗全心的哈，跟我们的敬拜跟我们的信仰是一样的。那兄姐，我们这时候来唱我们的圣诗。我们圣诗152首，圣诗152首，那我们唱第一段就好了。圣诗152首，我来调见你，救赎我的主，你是我所靠，我心的救主，为着可怜我，你捌受苦痛，我一切挂虑，求你来讨办。兄弟姐妹，我们起立哈，我来唱第一段就好。请为教会建堂事工与福音车汰换之事在主前代祷。第三，请为永辉兄与林学兄的父亲的病痛，永兴姐及丽玲姐的怀孕在主前代祷。第四项，请为8月31日升格堂会暨就任受子礼拜顺利在主前代祷。第五，请为海丰村的居民愿意接受耶稣为救主且蒙上主恩典在主前代祷。所以姐妹们，这时候低头来开口为这些事情来祷告。
当长期的环境，所以到变成是经济的高人家，他们光为到经济的回头上家，当天经济的快乐，做完的台湾经济，台湾的经济，台湾经济你的什么样子啊？然后我才会来验证的上学习的市场因素，台湾经济是最强的，我学校个关于人家是这个以前妈妈就是你是个数学的成就，所以呢，别人当来这个可以是别人我也明当变的，我也我做啊，是上不能在，我是这个每年有些另外然后这个是的，做啊，有在你们我对特点的这个困难，我想建议第一大家现在可以先细究，明天早上来学习，来先了解这个非常台湾这个就是台湾31台湾的就业，一个关于世界中的鉴定，也让大家就是来了解这个的，我想建议到台湾东西，台湾所到这个中国平康同学嘅啦，大家万长官来完成这个报告的书面。相關嘅規條，我有從太陽村一家上面點下啲條，有冇啲上面嘅人數？有啲就準備咯，加入機會先也選定呢個條咧，我所以可以經濟比較好嘅這兩先嚟聽了解一下有關於呢個嘅規條咯，就是這樣啦。就是咱的遮的吼，在座吼是爸爸的吼，咱来徛哩吼，咱各个师要为咱各位爸爸来祝贺。好，人家身为父亲的，请立牧师在这里特别为你们祈福祷告民权要站起来，先宣告。我先正起一下。先宣告，接着上个恩典很快明年你就有一个 baby 了。全能的天父上帝，你的仆人将你的宝贝子女，这些身为父亲的，或是将来要身为父亲的，都仰望交托在你的手中。主，你知道他们肩膀所担当的重担有多重。主啊，他们在这个时候，你的仆人将他们仰望在你的手里，求你恩待他们他们的重担有多重，恩典就有多丰富。主啊，让在这个父亲节的期间，求主你来与他们同在，求主你的恩典加倍临到他们的家庭，无论他们所遇到的是什么，主你就让他们感受到主你的慈神爱手永远在牵系着他们。主啊，在这个时候你的仆人特别恳求你来施恩施福在这些为人父的弟兄的身上，这样祷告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请坐。这时候我们来感恩奉献。各位弟兄姐妹，请起立。亲爱的父上帝，感谢你让我们齐聚在这边，透过陈牧师的教导来领受你的话语。如今与祷告可以轰动世界，如引展翅。我们献上感恩及奉献，求你悦纳。我们这样的祷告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
这时候我们来消息通知哈，1、2、3项哈，由我们各位自己看哈。就是咱来消息通知，第一项、第二项、第三项哈，由各位哈有家己看哈。那对方面有问题的，咱来讲的会计哈，来去哈，来去对哈。在各位在第3项的奉献部分的话哈，有奉献的哈的兄弟姐妹有问题的话，再跟我们会计对一下账哈。那我们来第4项的消息通知。第一哈，今天我们还是非常感谢哈我们陈天士牧师哈前来我们本会分享上帝的信息，愿上帝哈保守且赐福哈陈牧师夫妇在退休后的自由传道之服事。第2项哈，我们本会举办师生受县府卫生局邀请，在8月12日礼拜2下午在云科大演艺厅哈反毒博览会中表演。要参加支援的兄姐，请在当天中午12点前到达教会，一起搭车前往。第3项，彰化中会哈社头教会定于今天哈8月10日主日礼拜下午3点，在社头国小举行陈彦仲牧师哈受职就任礼拜，请兄姐踊跃前往祝福见习。第4，家中传道部定于9月22日到23日礼拜1到礼拜2，在东埔沙里先举办长职灵修旅游，费用每人3000元哈，请长职及眷属踊跃参加，本会将酌情哈补助，报名到8月25日止。第5项，愿意在9月到12月的月份的服事组的兄姐们，请填写服事单，让我们用热切的服事来回应上帝的爱，愿上帝赐福大家。第6项，本会7月份的会计报告。经常费收入89748元，支出45807元，结余43941元。建堂收入12825元，支出0元。建堂基金4146364元。好，以上我们请牧师补充报告。我们今天非常感谢陈牧师还有陈师母来到我们中间。希望很快还有机会再来听陈牧师的分享。也可以很快看到陈师母的作品，他是一个非常会做编织的高手。那编织的东西都是非常非常棒的东西都是用日本材质做的希望能够很快看到大家可以来，他愿意为我们教会做健康的义卖这样。我们用这些掌声来感谢全部家长。牧师要补充报告，就是昨天牧师接到那个尊长老电话9点多接到电话说我们所敬爱的钟思美长老已经蒙主恩召因着只是他因为没有牧师的手机，所以他就没有办法联络上，因为他不知道钟长老把牧师的手机写在哪边。这个钟长老知道钟长老走了，不知道在哪里，所以一直没有办法联络到牧师，只好打电话给那个尊长老，尊长立刻跟牧师讲，昨天聚完会后，牧师师母有跟那个小队他们我立刻到他们家去慰问，这样。那是昨天早上9点多的时候，因为心脏衰竭，就蒙主恩召了。可能会在要来的礼拜天会那个告别礼拜请大家为遗嘱代祷星期3我们的会长说这个礼拜3我们就祷告会暂停有空的我们就一起前往那个钟长老的遗嘱的家，我们一起去那边致哀。有空的话请弟兄姐妹星期3晚上拨个空，我们全体有时间就一起集体去这样子来关心他们一下，因为钟长老非常非常关心我们，他真的等不及我们的建堂好了，他要来参加。牧师跟他讲，你先慢点走，等我们建完堂之后再交流教会举行告别礼拜就好了，现在就不走了。我们为他祷告。另外一个就是星期2我们的小朋友要去云科大表演，是县政府卫生局邀请我们小朋友在环读博览会里面表演。我们有9个小朋友现在因为他给我们20个名额，是在演艺厅有座位的限制，所以9个名额再加上我们老师牧师是一大早就要过去了，因为牧师要接受一些训练
那是1点半啊，12点有车子接送，所以你不必开车来。牧师已经跟六亲讲好了，六亲社外组的他们会几个他们的员工会开轿车来接送这样子。就我明天会再跟他们的高专讲一下，本来是邀请2辆车，那牧师再邀请他多开1辆、3辆或4辆车来，他来接送我们小孩子9个学生。去的有空的你就来支援一下，去那边看他们的表演。为什么牧师会让我们小孩子出去？因为我们的小孩子没有什么表现的舞台空间那个机会让我们小孩子去接受这种的训练，或是接受这种表演，他们会对自己更加有自信。我们弟兄姐妹又去在下面拍手鼓掌的话，那么这些小孩子就会越来越有自信了。虽然他们大部分不是教会的弟兄姐妹的小孩可是他们的父母亲看到他们小孩子来到教会这样的成长，他们都很感动。所以有空的星期二早上中午12点就要教会要去的请跟牧师或是小娟报名一下，因为我们名额只有20位而已已经有9位小朋友再加上那个老师们，可能也大概剩下7、8位而已，要的赶快跟小娟执事报个名这样。等一下我们会留下来如果有空的，因为我们8月31号要举行那个升格堂会和那个纠正的礼拜而且都是在国小刚好上帝给我们一个机会去见习，看看你要怎么做他山之石可以攻错这样子说，我们今天下午有空的他们是3点在社头国小，这一到社头大概要1个多小时嘛。所以可能1点半一定要出发这样子我们还要跟陈牧师、陈师母稍微吃个饭他也要跟我们一起去，因为我们去的话，他没有车子送到他那个台中高铁，所以他也要跟我们一起去这样子所以请大家散会后稍微照个相留个纪念这样子下午有空的就一起去见习，人家怎么做这样子再来就是那个最后一项就是我们的会计报告，我们7月份有结余4万多块，请大家不要高兴，因为有一笔支出还有支出，那就是我们的那个夏令营我们的吃饭的夏令营还没结账，夏令营还感谢上帝那个一些教材的费用都是台中国学进信会他们负责我们还要跟那个媒体清算那个吃饭的钱，还有大师兄这些钱，我们还要再结算一下这些钱结算下来可能刚刚好了，因为上帝都知道我们需要，所以我们感谢主，让我们7月份虽然有结余4万5千多块，但是这一笔钱刚好可以来cover这个夏令营的那些支出，这样上帝都需要我们都知道我们的需要。那我们建农基金到目前为止有414万6364元已经突破1/10了，所以我们有信心可以做了我们原本计划是6000万，现在杀到3000万，现在已经3000万，我们再多加一些了，3500好了，至少现在400多，已经超过3500的1/10，所以我们可以很快的。牧师在这个时候特别的请呼吁大家一定要为黄建筑师祷告为黄建筑师祷告，请他赶快过来跟我们建筑委员再详细谈一下，赶快在几个月之内把那个图画出来，我们就可以向县政府送建造的申请这样子我们今年一定就可以破除了。那明年快一点的话，明年可能暑假我们就有新的教堂可以用了，就不必让我们短宣队30几个人挤在这个地方，挤在2楼，挤在后面这样洗澡都要洗到半夜12点都还没洗完这样子希望请大家为黄建筑师祷告，请他赶快过来。牧师几乎每个礼拜都在打电话打到现在都不太好意思打，因为讲英文话没有很好的构想的话那画出来的东西可能也不是真正我们符合我们所需要的，所以恳求大家为他祷告，让他有上帝的灵与他同在可以很快的来到我们这边再次谈一下然后赶快把这些事情都完成牧师在这里以上报告。那现在来介绍一下新朋友，是
是陈诗颖吗？好，陈正义，还有许银珍、元珍、陈义安、林幼莹这些弟兄姐妹今天来到我们的会场，我们用热烈